我要介绍新西兰本土植物 Kahikatea， 它的果实太好吃了。之前被称呼新西兰白色松鼠。这种针叶树能长60米多和活600年多。这是我摘的 Kahikatea berries， 我太喜欢吃它结出美味的浆果。过去的人们为了它们甘愿冒生命危险。地上也能找到，还是可以吃的。果实有2部分，很硬的黑色的种子和软的红色果肉。Kahikatea会结出橙色和红色的果实。好，我来这个橙色的。太好吃了。